聊天室，一起聊家事。大家好，我是住得好，我是卫斯理。睡眠占据了人生1/3的时间，而我个人最大的梦想就是可以挑选适合自己的床具，打造放松舒适的环境。而设计家网站针对20至50岁共1339位网友发起的居家消费力大调查的床具篇。是的，本集的内容呢，我们邀请到4位代表各个不同领域的好朋友，再度来到我们的现场，还有一位家具达人沙发先生家居的店长 Tony 一起来参加我们的睡衣趴哦。他们呢会一起来分享，用一些真实的想法、一些真实的数据，告诉大家说现代人如何对一些床具的需求，跟怎么样去挑选他们自己适合的床具。那我们就来邀请我们的节目大来宾。首先来问一下大家，你们会有想要去所谓的汰换床垫这件事情吗？我以前可能没有那么胖，我就会觉得床垫还好，可是现在体重比较重，又结婚了，和我老婆一起睡，后来就会变成说我这边的躺久了，它就会斜一边，所以我会觉得还是有需要去更换。我是身为一个租屋族嘛，所以我通常在我要租一个新的房间的时候，我都会要求房东换新的床垫。我觉得毕竟还是跟前一个房客就是可能不知道他前面的卫生习惯是如何。那有遇到没有办法就是换床垫给你换床垫的房东吗？我现在换了5间房子，我的5间房东都很好哇，你都遇到好房东人证有差，人证有差。那在这边呢，就想问一下大家，你们是有换过床垫的经验的吗？我真的是会去现场，就是很认真的，就是去 run 过一遍，然后去试躺，然后包括会带自己睡衣啊，或者是枕头。对，我觉得去试躺的经验是没办法说像别人分享这样，因为每个人毕竟他感觉是不一样的。我的话，我住家里一样不能选择啦，爸妈买好的就是睡啥睡啥。但是我很在意床的用品，就是床单啊那种，对我一定会选择60支以上的。这一般是很有研究才会，这也是专业。但是我会发现，看，因为40支真的太粗了，我一定要就是天丝或是支数比较高，真的会睡起来比较舒服。但这个问题啊，问我就对了，因为我是从来没换过床垫的人。请观众朋友跟我们一起看一下图表哈。其实，在问卷当中呢，有87%的民众其实认为床垫其实是应该要汰换的，然后其实只有13%的人其实是不需要。那我就想要来问一下专家，既然大部分的民众有87%的人都认为应该是需要换，那专家觉得呢？如果说我们平常没有在用保洁垫的这个习惯，其实会因为有饮食啊，或是说像生理期这种等因素，造成床垫的脏污，甚至说我们下班回家，或是说有去运动造成的流汗，可能也没有回家马上洗澡的话，直接躺在床垫上，可能会造成一些，比如说像汗水直接渗入床垫引发的尘螨，这个部分就比较容易引起过敏这个症状。那如果有上述的情形，比较建议做床垫的更换。就是我们有问一下民众说，你们平常大概多久换一次床垫这样子？其实回答最多2成4，大家就说就是坏掉。刚刚有那个专家聊到那个就是流汗的问题啊，那我就想说，如果有外出啊，大家会有那种床癖吗？床癖住的好有床癖，一定有啊，因为像我是没有回家之后，如果没有换衣服，是绝对不能上床的。我一定要换了居家服或是睡衣才能够碰到我的床。所以你还没有洗澡就先换居家服，那这样睡衣就是脏的啊。但基本上这样子呢，我也不会上床。这样你也不会上床？这样我也不会上床。所以你等于回家换2套衣服对，我会先换居家服。以前是没有换居家服的这个动作，但自从疫情开始之后，就会换居家服了。是哦。对，然后换了居家服再洗澡，然后再换睡衣再上床。我好像更严格，就是如果有朋友来我家，如果坐我的床会生气。你会生气？我也会，我也会。说不行啊，有其他地方可以坐，你为什么要坐我的床？那如果租屋族就只有床铺可以坐，要怎么办？那你可以坐地上。还是不行，滚地上。我们来转移一下目标，换那个 Tony 帮我们回答一下。即便很累啦，我顶多就是坐椅子上或是靠床边，也不会直接上去。对，因为我本身也是处女座，这样有洁癖。对，完了。我想稍微补充一下，就是所以像我们现在刚刚讲到的这些，就是在疫情期间，大家可能都会换完衣服再上床这件事情呢，就在兴起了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居家装潢的趋势，就是所谓的卧榻，居家的卧榻。所以后来就是居家卧榻这一点，就是在疫情之后是非常流行的，因为大家可能就是都要换衣服才能上床嘛，那现在就可以先上卧榻。
那我们就想来问一下说大家呢有没有习惯睡哪一种床垫，或喜欢买哪一种床垫？但在确认之前，我们想先请 Tony 来帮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下说床垫大概分为哪几种？那就目前市面上的床垫主要分为3种，第一种是独立筒床垫，第二种是乳胶床垫，第三种是记忆床垫。独立筒的话，它下层主要是由小颗跟大颗的弹簧去做逐一排列，那上层则是由泡棉垫上乳胶，再到表布的布料材质，这个我们称作舒适层。乳胶床垫它主要它的包覆性其实还不错，那即便我们在上面做翻身的动作，也能到非常完美的服帖，但它又具有相对的弹性，所以以乳胶床垫的部分，它目前比较多人选择。那第3种的话是记忆床垫，但它的支撑性就比较不足，但是它在我们平躺在床垫上的时候，它能记忆我们的身形，所以相对也是一种选择。那我们来好奇问一下，那 Lilian 你家是用什么床垫？我家目前是用那个独立筒的。对，我觉得独立筒就是对于2个人来住的话，它的唯一的最大的优点就是你在翻身的时候，或者你去上厕所，不会影响到旁边的人。我觉得这个很重要。那我们来问一下萱萱，我也有买过那个乳胶的床垫，但我不喜欢就是深陷进去然后起不来的那种感觉。我也喜欢深陷，可是我觉得跟大家说的一样，就当你是2个人睡的时候，真的是要选独立筒这是没有别的那个第2法门的。专家是不是这样？对。没错，是的，庄家不是庄家，专家立刻被 Q 的时候，那么庄家到底是在演哪一出？专家刚刚吓到，对，所以我觉得其实大家好像对床垫的观念还蛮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图表哈，民众最想要购买的床垫的第1名，其实就是刚刚讨论到的独立筒的床垫，占了4/4；第2名呢就是乳胶床垫，占了3/，第3名就是记忆床垫的2/4。其实刚刚提到的三大品项，其实刚好就是属于我们网友们平均都会喜欢，而且其实真的就是独立筒，其实真的是最多人选择的哦。那接下来我们想问一下大家，就是你们在买床垫的时候最重视的是什么，以及你们有多少预算会运用在购买床组上面？我大概会抓3万出，毕竟1/3的时间都在上面，我觉得以舒适度为主。爸爸呢？价钱大概都是5万以下，大家都可以接受。5万以下？对。因为可能不止床的有比较多，没有不止床垫啊，还有可能下面的床架，应该都整组对啊，因为刚才是说床组嘛。那个 Misa 可能对我来说10万内，然后买好一点的品牌，这是我愿意花在这上面的。我们的价格一直不断的不断往上调，3万5万，现在已经到10万喽。我们来问一下朱屋主，我好像我都没有花钱，人证真好。我可能要问一下房东多少钱。那如果未来你有机会拥有自己的要去采购的话，你可能5万块吧，也可以接受。对，5万块。我想这么美貌的住得好，应该是住10万以上的喽。那都已经讲过，我就是抽啊，对。好了，那我们来问一下专家好了，那你有没有建议说大家在购买床组的时候要预留多少的预算呢？不要品质太差，基本上也要落在1到2万多左右。那如果预算调高一点，基本上抓3万多到5万多就有了，就是比较顶规高规的部分。假设说你只要换上面那个比较常态换的话，其实你就不用买太贵的。那如果说你预算抓高一点，4万多5万多，那个等于说就是我们所谓的下面独立筒，上面结合舒适层，那它的厚度就会比较厚一点。那相对我们使用上，其实我觉得睡个5年8年甚至10年不成问题，因为就以目前现在床垫的保护来讲，有接近快10年的保护，所以其实我们也不太需要一直去做更换。一个好的床垫，你把它平均下来，其实每一天睡起来，觉得只要睡得好、睡得舒服，其实是最重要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图表，调查里面我们也可以发现到民众到底在意哪些事情，其实他们都是非常实际的哦。其中第1名呢是有关于材质种类，有82%的民众是非常在意所谓的材质种类。第2名呢其实是有关于价格，因为如果价格真会影响到采购的或者是喜欢的程度，这个其实占了58%。第3名呢是所谓的耐用性或者是使用的年限，占了55%。剩下来的呢就包括了所谓的有没有抗菌啊、防尘螨啊，或者是它组成的材质啊、布料啊，或者是它保固期间多久等等的这些条件，其实都是民众他们会很在意如何去挑选床垫的一个过程，这样子。
那至于大家会花多少钱在这些床垫或床组上面的一些购买呢？我们来看一下图表。图表上面说的事情是，第一个大概就是如果你是直接买床垫加床架，愿意花2万5的人大概占了16%。如果你只买床垫，然后又花2到5万的，大概有15%。第三个呢，就是只有买床垫，但是他的预算是2万以下，那则是10%。那最后一个呢，就是他买一整组的，就是床垫、床架加床头柜，预算有3到6万的占8%。那自从网络购物兴起啊，现在很多人都会在网络上买东西。我也很想了解一下，大家都是在什么地方来采购床垫的呢？那我们先请 Lilian 开始。我目前的经验，第一个会去的通常都会是床的世界，然后我还有去过的另外一个唯二是那个爱丽丝。2间店的介绍风格是不太一样的，我是觉得多去看，多去躺就对了，因为这真的是很主观的一个东西。那时候是新婚的时候，就和所有家具一起去挑选，所以我是去传统的家具行。Misa 应该是没有什么吧？对，反正也不是你挑。对啊，我可能打电话问一下我妈喂。不过现在网络买好像真的蛮方便，有的甚至可以来把旧的一起拿走吧。那我们想问一下，就是 Tony， 那你们了解的话，你们通常是在网店购买的多，还是在实体店面购买的多呢？通常还是在实体店面买的居多，因为即便说他电话打来说要从我们的网络去做下订这个动作，我们还是会建议客人直接来现场做试躺，因为未必我们官网标的，比如说像适中啊、偏软偏硬这种的属性的床垫，未必对他本身的身体的特质来讲，一定会有所谓的落差，所以还是建议他们来实体店面躺过再下订会比较好。确实，在我们的调查里面有发现，其实95%真的其实都是会先到店面，先去试躺，先去试做，然后再去进行购买的。而且，其实我觉得还有一个蛮有趣的，就是我们的调查里面其实都有发现啊，你既然都已经进到了所谓的网店，你知道他们最在意什么事情吗？就是说，除了那个产品本身，他还会要求服务。就是刚刚莉莉也有讲到，就是我进去那个服务的感受、体验的程度，比方说，我睡眠的时候啊，包含他枕间干不干净啊，然后旁边的人有没有轻声细语在那边跟你宣导啊，等等的。就是其实我觉得网友真的在挑选所谓的床具这件事情，他那个实际的体验感受是比其他的东西来的相对的来的比较多的。相较于沙发以及餐桌呢，在床垫的选择上很特别哦，有70%的民众是不在意品牌的。那所以我们想先来问一下我们现场的好朋友们，你们会在意床垫的品牌吗？不会。所以跟我们的民调是蛮接近的。对，那想问一下大家有听过什么样的床垫品牌吗？我们先从爸爸开始。那当然，沙发先生在场，当然要说有听过沙发先生啊。对，然后我自己最近比较在那个网络上其实有看到，比如说就是棉豆腐，或者是乳nie哦。我听过的品牌几乎也都是比较美国的，比如说舒达、丹普、洗衣力、席梦思这些。因为我们家个都比较高，所以尺寸的话，我们就比较不适合说就是那种普通的，可能都会加大 king size 或 queen size。我比较常听的当然就是席梦思，然后还有老 K 牌，也有老 K 牌在那种爸爸妈妈他们就爸爸妈妈界，就说一定要买拥有一张老 K 菜牌床市场族群。对，Misa 呢？床的世界吧，但是我觉得就是还是以舒适度为主。像现在新兴品牌就是棉豆腐，好像大家也都说非常多。对啊，棉豆腐的广告做得很成功其实我觉得它就是一个新型的新的品牌。那既然我们聊到这件事情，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图表。设计家的调查呢，根据民众愿意购买床垫的品牌前5名当中，其实刚刚大家都有提到，那而且呢，重点是台湾的品牌其实就占了4名。那其中呢，第1名就是美国的席梦思，占了36%，2至5名分别都是来自于台湾哦。那分别就是床的世界30%，棉豆腐27%，老 K 牌弹簧床21%，然后最后一个是台湾床垫研究所占了17%。所以其实品牌这件事情呢，其实我觉得，因为它就是一个所谓的知名度嘛，然后大家会愿意想要去购买等等的，这个部分就是可以给观众朋友们做一个参考。那接下来我蛮好奇的是呢，因为床垫的长相其实很单一嘛，而且大部分是被那个床组包起来的。那想问一下大家是怎么知道这些品牌，而且知道他们是好睡的呢？那我们先从Lilian开始。我会知道这些品牌，几乎都是我长大之后去一些出差啊，饭店住宿啊，或者是朋友有介绍，可能会讨论床。爸爸呢？网络广告，我觉得现在网络广告还蛮那个发达的。好，那轩轩。我就是
因为租屋没得选，但是我去住饭店，有一间的饭店的床太好睡了，我就把它找出来。饭店应该会非常困扰，三不五时就有人把我们的床包打起来，看这是什么床，这对饭店来讲应该是很困扰的事情。但是其实很多饭店他们是卖他们自己对的枕头，然后寝具、睡袍，甚至有些床垫是会卖的。可以直接问对，饭店，可以直接问饭店，他们是会卖的。不要偷拔不用打开它，是吗不用偷拔它。好，来根据我们的调查，我们来看一下图表喽。其实呢，我们有问一下说民众为什么会来买这些品牌的原因呢？其实最多人回答就是他曾经有买过或发现它其实很好睡，这个其实占了35%。其次就是刚刚有提到的那个被广告洗版啊，被我看过网络介绍。那第3名的话就是所谓的到店里面曾经去试躺。那第4名呢是有关于 MIT， 第5名其实就是亲友的大力推荐。其实就是刚刚大家的分享，大概就是在网友会选择的一个购买的原因这样子。那最后啊，我们想要请专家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就是要怎么样买床垫，然后可以买到一张最适合自己的床垫呢？其实像你们到门市啊，在试躺床垫的时候，先躺看是比家里的软还是硬，我们再取决于我应该选偏软或偏硬。再来的部分就是帮我看一下说床垫的四周床边，帮我试坐看它是不是有做护边的这个动作，因为有些床垫它其实没有做护边，那其实我们长久这样使用下来，比较容易塌陷。那如果比如说床的保养或床的清洁，专家有没有什么建议给我们的观众朋友呢？因为像床垫的部分呢，我们买回家一定是会先套床包嘛，那有些可能比较注重清洁，会再加上一个保洁垫的这个动作。那假设你们今天床包没有包，也没有适用保洁垫的部分，可能在使用上就比较需要小心一点。对，那像脏污的部分，通常还是建议请专门在洗床垫的清洁员，或是说配合的一些厂商专门清洗去做清洗会比较好。好的，那我们的节目呢的最后呢，还是非常谢谢我们今天的各位节目大来宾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谢谢大家。最后别忘记订阅我们，并开启小铃铛。我是住得好，我是卫斯理，下次见，拜拜。